过很多次了，我现在没有心情谈恋爱啊。我现在把心思都放在学生身上了。你放心吧，我早就把那个渣男给忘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别担心。我看到学生了，我先挂了。嗯，同学，前面的同学，前面的同学。哦，回来第二天就有姐姐来搭讪。安明兄，你不管到哪里都很有行情啊。停下来，停车。姐姐，我的电话不随便给人的。不过，如果你追得上我的话，可以考虑看看。你现在给我靠边停哦！喂，你去哪？靠边停！老师说话没在听。大早就遇到疯子了。喂，加速逃逸，最佳一等，听到没有啊？Get rid of her. 你那骑摩托车的不准跑！哎，你不要跑，你吴老师啊，他问你什么？不准跑！哎，你把鞋屁了吧？你最爱。